走一步算一步，实在不行死半路。有苦我不吃，有口我硬吃。自叹下雨晴，今天又是练脸皮的好日子。这爆拉速度你受得了？努力不一定成功，但蹭我一定轻松。脸皮的厚度决定今天的鱼骨厚度。今天让他装到，先苦不一定苦，先甜那一定是甜。不管你答不答，我是蹭定的。有个道理，你得明白。哦，来了。人只要学会了破罐子破摔，就会发现视野豁然开朗。人生苦短，我他妈又来，太累了。求一名幸运观众替我扛下所有。我还是有点道德的，虽然不多，第一条给你。连干啥？只要我不长大，我就能绑架到你。这样一下，来一个呢？我操！又来了。哎，你要不啊？人家是雪斑，你是黑斑吗？哟呵，可以嘛？哟呵，今天的雨可以吧？小胖，再见了啊，我走了。